七儿，你是不是有什么瞒着我？你在关于未来的幻境中到底看到了什么？别担心，没有人会因为你的过去而疏离你，也再不会有谁因为奇怪而对你感到恐惧。你会被所有人喜欢，过上阳光普照、鲜花簇拥的人生。你究竟是谁？是啊，罗尼亚姐姐，希尔要怎样才能接受这件事呢？另一个希尔。希尔，在薛定谔博士他们得出结论之前，我们好像暂时帮不上什么忙了。自从进入这个世界泡以来，大家就一直在被各种事件追赶着。现在我们终于有时间独处了，明明在之前这是再寻常不过的事情。是啊，真是难以想象，短暂的一两天里就发生了那么多事。好在至少现在我们可以像这样在一起。希尔，刚才的卫灵，你一切还好吗？贤者的力量和我越发契合了，对于我来说，它已经逐渐变得像呼吸一样自然，负担看来是越来越低了。别担心，我不会一个人默默承担却不告诉别人的。希尔应该也看到了，我也一直在成长呀。是啊，你的确成长了很多，甚至……希尔，不，没什么，没关系。希尔，这里只有我们两个人，所以有什么心事都可以直说出来。希尔，你是不是有什么瞒着我？你在关于未来的幻境中到底看到了什么？作战训练模组已加载完毕，是否开始训练？希尔准备好了，请开始吧。结束了，下一项日程。啊，那是。希尔前辈真是太强了。早上好，希尔前辈。早上好，你是
上个月刚刚作为后备队员加入对崩坏特别小队的提米朵，对吧？啊，是的，我是对崩坏小队白刃杖弓箭手提米朵丘特，请多指教，前辈。没事，别紧张。比起之前在长空室的那时候，你真的进步了很多呢。半年前，希儿前辈曾在长空室搭救了在实习任务中陷入危机的我，当时真的只是一面之缘，想不到您还记得我，甚至知道我的名字。因为希儿看过你们的入队作战视频呀，大家都是很勤奋也很出色的女武神和特战队员。啊，难道希儿前辈记住了每一个新人的名字？您果然就像传闻中那样，既强大又温柔。之前完全想不到可以和您搭上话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以后有什么搬东西的任务，就尽管交给我吧，端茶送水也都可以。请千万别这么说，和大家一样，希尔也只是一个普通的战士而已。可以的话，请直接叫希尔的名字吧。希尔。希尔前辈，我还有一个不情之请。其实自从那次获救之后，我就对您战斗时的英姿念念不忘。不只是我们认识的特别小队成员都是这样。所以如果您方便的话，可以给予我们一些指导吗？拜托了。指导谈不上，不过希尔随时欢迎你们来切磋哦。只不过今天不太合适，因为希尔和一个好朋友约好了。没关系，希尔，你会认识很多新朋友，你不会感到孤单的。希尔前辈，您怎么了？您的脸色……不，没什么。姐姐，是希尔姐姐来了。希尔姐姐好。你们好呀。苏珊娜姐姐呢？她还没有到吗？苏珊娜姐姐刚才正在给我们讲故事，突然接到一个电话，然后就大喊着对不起，我忘记今天要交任务总结了，离开了。可是苏珊娜姐姐的故事还没有讲完，希尔姐姐可以继续讲给我们听吗？还真是他会做出来的事呢。他讲了什么故事？是小红帽的故事。善良可爱的小红帽提着许多美味的食物去森林里找外婆，推开外婆家的门，发现外婆却长着獠牙，原来是邪恶的大灰狼伪装成了外婆。原来是这段故事，希尔也很熟悉呢。谁知小红帽突然笑了起来，说真有趣，没想到
猎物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他挥舞着镰刀，只用一击就把大灰狼的脑袋砍了下来。小红帽看着刚才还在张牙舞爪的大灰狼，讥讽地说，知道我的斗篷为什么是红色的吗？大灰狼当然没有回答，于是小红帽失望地摇了摇头，提着篮子，拿起镰刀，迈上了寻找更多更强猎物的旅途。这就是小红帽通过自己的努力改变命运的故事。诶，猎人没有出场吗？猎人？并没有猎人呀。可是我记得小红帽里是有猎人的，而且总觉得哪里有些奇怪。希儿姐姐，这真的是小红帽的故事吗？奇怪。是啊，从某种角度来讲，确实有些奇怪呢。不过没关系，我还是第一次听到这样的童话故事，和以前听过的完全不一样。不愧是希儿姐姐。希儿姐姐，再给我们讲一个吧。啊，好啊，那么希儿就再讲一个自己最熟悉的故事吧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某个国度有一片遥远而美丽的海洋。那片海洋有多远呢？遥远到整个国家只有寥寥数人知道它的存在。而在那片海洋的深处，住着一位纯真美丽的小美人鱼。小美人鱼孤独极了，她的朋友只有自己在水中的倒影。不对不对，希儿姐姐，既然小美人鱼住在大海里，她又怎么从海里面看到自己在水中的倒影呢？这……所以说，小美人鱼一个朋友都没有了。别担心，没有人会因为你的过去而疏离你，也再不会有谁因为奇怪而对你感到恐惧。你会被所有人喜欢，过上阳光普照、鲜花簇拥的人生。你究竟是谁？哎呀，抱歉抱歉，哎呀，我刚才在走神，没有看到你。诶，莫非你是希儿小姐？是之前在任务里救过的人吧？只是那个时候，希儿还……希儿小姐忘记了吗？很久以前，天穹市曾发生过一起劫持事件，当时就是希儿小姐救了我，我应该没有认错人吧？啊，比起那个时候，希儿小姐真是变了好多。怎么说呢？那时的希儿小姐言行举止要比现在凌厉得多，性格也非常的，自我。不，你没有认错，只不过，希儿一直都是这个样子，从来没有变过。至于你说的印象，大概是错觉吧。回去吧。希儿，
亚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正好出差到这附近开研讨会，顺路来看看你。普罗尼亚姐姐真是的，怎么不提前告诉希儿呢？你在外面等很久了吧？来，快进屋。天色不早了，今天普罗尼亚姐姐就住在这里吧。正好西奥拉之家的老师们送了我不少点心，希儿去煮一壶茶来。好久没有和普罗尼亚姐姐一起整晚喝茶聊天了，真开心。先不说这个，希儿，你最近感觉怎么样？还习惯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向学院长提出申请，将我调回到你所在的行动小队。如果能和普罗尼亚姐姐一起行动，希儿当然很开心。但普罗尼亚姐姐也有自己想做的事吧？现在一切好不容易走上了正轨，普罗尼亚姐姐也找到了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如果因为希儿的原因耽误了普罗尼亚姐姐追寻梦想，希儿也会很过意不去的。可是希儿，你一个人真的没有问题吗？普罗尼亚姐姐，你不用担心，毕竟在此之前希儿也一个人度过了很长一段时间。抱歉希儿，但你应该知道我指的是什么，对吗？我希望能够听到你最真实的想法。我一直相信希儿，也一直在见证你的成长。希儿，如今的你很成熟，很坚强，但坚强并不代表着所有的事都必须独自承受。希儿，你一个人真的没有问题吗？没关系，普罗尼亚姐姐，希儿现在一切都好，在天命的工作很顺利，希儿成长了很多，还结交了很多新朋友，即便只剩下我一个人，也别怕，希儿，一切都不会改变的，即便我不在你身边。姐姐，希儿要怎样才能接受这件事呢？另一个希儿，他已经不在了。